人了的。这背后都来了很多，我发去发了工资给你。叫来，哎，来你们。上电话的地步。好，录个视频，录个视频，录个视频哦，往上录个视频。这是去呀，干嘛归去？归去你的。阿布，这是去。加上去呀，阿布。回去。喂，怎么喊人了的？这背后都来了很多，我发去发了工资给你。叫来，哎，来你们。上了电话的地步。好，录个视频，录个视频，录个视频哦，往上录个视频。这是去呀，干嘛归去？归去你的。阿布，这是去，加上去呀。阿布，我回去。这山也倒了，整个也倒了。要到人家刚，人家刚正常刚正的。我刚正常，那可没得，不能没有。妈的，他三两分钟。没得，没得。真的是。呀，整个的护下来，整个的护下来了，整个的护下来哦。你刚刚走哪？没得，你没得那里。哎呀，这王总让刚正着，让刚正着。三两分钟，真的是，我不敢了。整个的山也护下来了哦。在视频中我拍了。准备了，你是头家，晓得不？你是头家。哎呀，王总，整个山哭下来喽，整个山哭下来喽。这几条视频就我晓得，就我晓得哟。就我晓得，不是我指挥，这叫出大事，可是啊？啊，我出大事。我个三两分钟的，是吧？嗯。哎呀。零啊，摸个面啊，跑。他是一人往那儿走，去台湾看了七千人，你毛？你说啦？毛人都留个七角了，千人你毛？来了，哎呀，红哥，俺这村村七千啊，你快过来村上嘛，俺要大好大洪水来呀。来，上我们打个仔先，高唔高？唔知高唔高咧？村村七千。
家人们呐，你看现在这楼房质量真让人担心的，你这随时都有掉的可能啊。完了往物业一反映，物业底下贴张纸啊，墙皮脱落，禁止那个靠近，哎呀就完事儿了。宗教是神八高地是宗教神八高地头大松花街松花街不太大钱啊，太大钱我们不能够住，老板雇的我们住，这个房子住的加工程都是交定三号定啊，三号定三号空啊，三号空三号定三号空五十几个你妈说的好啊2000个人都他妈有没有的说是？对呀，大家一起录个视频，主办方承诺20000人，实际来2000人都不到。明天下午都别撤展，大家都别撤展，让说主办方给承诺，给说法。就是啊，明天下午都别撤展，大家一起打1235，到主办方讨说法。打110，打1235。1235，市场监督管理局。120。亚昌垃圾。群众眼成垃圾，对，群众眼成垃圾，骂的展会没什么效果，人来的太少，人来太少，承诺20000人，就来2000人不到，眼成展会垃圾，眼成展会垃圾，主办方。我要举报济南交警天桥二中队原副队长刘斌，醉酒后强奸，有多次物业整人记录，仍不能立案。婚外生子处理过轻，我被天桥大队领导多次威胁，他们教唆刘斌如何对付我，阻拦我去市纪委举报，劝我作伪证笔录，让我否认举报内容。我到大队和支队举报刘斌，违纪违法近2年，一直被瞒报、漏报、不上报，只有婚外情被降级处理。我举报刘斌的大额财产来源不明，涉收一卡都银座卡，帮人受贿、修改醉驾数据、抹除扣分、吃空饷、把停职篡改维修年假等，没有任何处理结果，也一律不提。我在12388、12389等平台多次举报，都落入天桥大队自己手里，变成自己查罪的领导，永远查无此事。刘斌隐瞒已婚追我，在我醉酒后强制发生关系，哄骗成为情侣，发现他已婚分手后，各种纠缠、骚扰、PUA、强闯民宅等。多次拨打110求助，写了不再纠缠我的保证书，仍然不改。为了控制我，以令人不齿的手段毁了我的工作。刘斌及其朋友冒充我的朋友、闺蜜，到处撒谎诽谤，对我人身攻击，甚至扬言要拿煤气块炸了我。济南交警天桥大队政委宋广庆，为了让我不再举报他的下属刘斌，多次威胁我不要站在天桥大队对立面。我多次通过12389、12388等方式举报宋广庆和刘斌，但都被转给天桥大队自己处理，变成了自己查自己领导，他们再以大队名义给我发查无此事的告知书，还有一部分举报被故意转给不属于处理此事的信访部门。
他们用这样违纪违法的方式阻拦并结束我的一次次举报。2020年，我被济南市天桥区交警二中队原副队长刘斌，他以卖已婚身份以单身名义追我。他是一名知法懂法，在警校学过心理学，做了十几年的老交警。3月5日，刘斌得知我独自在家喝多后，以送酒名义进入我家，在我醉酒无意识状态下强制发生关系，识破他已婚身份后，被他长期纠缠骚扰 PUA， 直到我不再反抗，让我无法摆脱，导致我严重抑郁，多次试图自杀，甚至多次报警求助。我向天桥大队举报刘斌婚外情，但是一直没有被处理。天桥大队及上级部门一直弄虚作假，甚至把刘斌因举报而停止的时间篡改为休年假，成为刘斌的保护伞。2020年，刘斌很少上班，却正常发放工资，涉嫌吃空饷。在此期间，天桥大队领导多次劝我收取刘斌的大额赔偿，甚至我曾被刘斌亲戚用疑似黑社会背景人士威胁我。刘斌一直引导我，让我开口向他要钱，提要求，好让我形成敲诈罪。我拒绝后，他告诉我，哪怕他把我送进去，我可以在监狱里面戴罪立功举报他。举报后长期等待，始终没有等到刘斌的处理结果。2020年6月，我到支队举报刘斌大额财产来源不明、婚外情、收受各类一卡通、银座卡等、帮人受贿、修改醉驾数据、酒后强制发生关系等。在做笔录的前一天，大队领导和刘斌来我家劝我做伪证，让我否认举报内容。刘斌也告诉我，他和支队的人已经沟通好。做完笔录后，支队人告诉我正常1个月左右出处理结果。多次催问，但还是等了一年，23年6月底才有了纯粹处理婚外情的降级结果。对于其他举报内容，调查处理结果一律是没有体现，哪怕我不认可也没有任何解释。我手中就有刘斌银座卡、一卡通等绑定的消费记录，但是天桥大队却声称自己查不到任何记录。刘斌多次在微信中承认，在我醉酒无意识状态下对我强制发生关系，我报警后却被以无此事为由拒绝立案。刘斌违法私自调取我个人信息，天桥大队长还教唆他给我几十万，企图等我不再告他，等事态平息后再让刘斌起诉要回去。刘斌不仅自己到处撒谎抹黑造谣攻击我，还找他的朋友冒充我的闺蜜朋友对我网络诽谤攻击。另外有人告诉我，刘斌的交警不是他自己考上的，是他家里人找的关系。奇怪的，田里面怎么会长这么大一高头笋？还好危险，看看。这么大，太奇怪了。他小伙子也看到了，他自己下车，摇摇晃晃就自己摔倒了。
我开车了，你看人家你吃饭了，去哪个位置？我不是担心，担心。没有微博，才能有单人零。那小伙子晓得，小伙子也看到了对吧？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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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包包疼，哥，哥好干活，腰子都疼，超肥，我哎，你吃。哎，你好，我现在我是正驾驶员，我现在在。我好包包，都疼啊。我这里做了两箱了。我有手机吗？我都空了。一个人吃饱老酒了，大清上一个吃饱老酒了。也吃够啊！哎，一个人推着了，跟我放着放着，摇晃摇晃，叫你数号数号数号，全部都有探头的。哎呀，你已经下车了，已经下到车了，不是在我车上摔跤的啊！然后往后你这个不好走啊！我走我走。一时间把了，全部推路了，全部推路，自家一趟全部推路了。这个是好心也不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俺家的小麦已经完美收官了。也有好多人关心，就是俺家十二亩小麦究竟卖了多少钱。然后今天呢，俺爸俺妈俺仨坐到一块儿，给大家分享一下。俺家总共是十二亩小麦啊，这不俺爸刚才就是做了一个详细的列表，然后我给大家讲解一下啊，就是十二亩小麦就是种麦哈，就是化肥、种子、小麦、农药、割麦、除草剂这所有的东西，加起来是总共是3810。然后俺家的十二亩小麦今年是没有留一个哈，就全部卖了，卖了是9392。小麦的价格是。今年小麦的价格是7毛到8毛之间，这是干实麦的价格，干麦的价格是1.13到1.16，是吧？对。对。然后呢，除去就是支出，支出去的给卖麦的总共哈，9392减去支出的是3810，也就是说这一季的小麦啊，十二亩小麦到手是5582。这是做了一个详细的一个列表吧，也好多人也在人工嘞啊，人工都不算了吧，好多人就是也有私信，也有在评论下边说啊，你们家十二亩小麦到底卖了多少钱？看你们整天慌里慌张，忙来忙去的，这就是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列表，没有一点掺假的。然后呢，这还有一张条是这一张条是没有给钱的，昨天还没有给钱的，你把你那下。然后这些是现金一斤啊，一斤的小麦钱，大家觉得多吗？
其实想在这里呼吁大家，就是珍爱每滴粮食，农民伯伯真的是不容易，为他们伟大的付出点赞。俺家今年十二亩小麦啊，除去就是化肥呀、种子呀、农药、割麦、除草剂这所有的东西，就是一斤儿哈5582，就总共是这一斤儿哈，这一斤子。跑了那个哪呢？总共一斤子是5580，大家听到这个数字儿，有何感想呢？真的不容易，一点都不容易。你们这一个月干上1000多？没有呀，真是没有。这还忙一家子，心酸的很呢。这还求几个月嘞？咱们大月的弄这弄了。珍爱每滴粮食吧，为伟大的农民伯伯点赞，他们真的不容易，辛苦了。只要继续叫我手都就磨个泡，可不容易。好了，好，给大家伙再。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100%韩国优质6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9蒸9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苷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苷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9蒸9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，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苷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